好，这支影片在开始之前呢，先跟大家讲一下，因为呢，这支影片就是主要想跟大家稍微聊一下，所以呢就没有字幕了。聊的东西呢，在以下的几点，希望网友可以给罗卡一点点意见哦。那有些问题呢，是帮老婆大人来去提问的，所以呢，如果还记得的话啦，可以帮罗卡回答一下。那一样呢，所有的问题都可以统一把它留言在下方。如果说有更好的建议呢，也欢迎留言在下方哦。谢谢各位。第一个呢，就是罗卡的老婆大人啊，其实这几天一直在跟罗卡提到，最近呢，因为这个订阅人数已经快要破15000人，虽然说是一个订阅人数不算多的频道了，但是呢，就是好像有这么一点点人在看的感觉哦。罗卡的老婆大人就非常的好奇，到底各位是因为罗卡的哪一支影片而留下来的？其实呢，在早期罗卡有一支影片是在老婆大人坐月子的时候，罗卡自己一个人在家里拍的。那这支影片呢，就是这个100块钱过一天。吃三餐的意思啦，当然之中有一些比较趣味性的效果，但是呢，可能也许有正反两极的一些说法。最重点的呢，就是这支影片，它很奇怪的让罗卡的点击数一直不断往上攀升，至少应该占了20万以上有吧，算是非常的惊人啦。以罗卡现在频道的一些点击数量来说，所以呢，罗卡的老婆蛋就非常的好奇哦，到底这支影片吸引到了多少的观众来订阅，而到现在呢，还有持续在观看你。当然啊，如果说是因为别支影片而来到这个频道的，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分享，可以让罗卡跟罗卡的老婆大人呢，稍微去了解一下。这个是纯粹好奇心作祟啦。第二点的部分呢，就是罗卡自己有在想说，现在呢发片的时间虽然说没有办法很固定下来，毕竟呢罗卡是一个要工作的人，虽然说呢每天都要工作的状况之下，都还是尽量维持在每天可以出到一支影片来跟大家做一点互动这样。最近呢，罗卡自己有在思考，要不要每个礼拜呢空出一天来去做一个直播，跟大家互动玩一下游戏。罗卡呢，现在目前为止想到比较适合的时间，可能是在礼拜三的晚上跟礼拜五的晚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样的特别想法？如果是这两天呢，会比较喜欢哪一天？也欢迎就是直接下方留言，罗卡比较容易去收集到大家到底会比较期待哪一天来做直播跟大家互动。那直播的时间呢，可能会在9点左右开始。那到晚上大概10点、11点左右，那这是之后未来想要做的一个直播的时间。以罗卡自己目前计划来讲啦，毕竟呢今年真的很想要挑战一下10万的订阅哦，所以呢这个出影片的量似乎是不能少，所以呢假设是礼拜三或礼拜五其中一天要来做直播跟大家一起玩游戏的话呢，那这一天有可能会发片，也有可能不会发片，就期待可以跟各位一起玩一下这个线上对战的游戏，甚至呢也有可能玩一些各位观众想要去看的游戏做直播，然后玩给大家看一下，跟大家有点互动这样子。那这是属于第二点的部分，如果各位正在看影片的您呢，有更好的建议，也欢迎在下方留言来告诉罗卡哦。那最后一点呢，是现在 Facebook 罗卡正在办一个活动，这活动呢是特别跟厂商千拜托万拜托。那因为呢，厂商其实是蛮大方的啦，但是罗卡因为没有把握可以做得很好，所以呢，这个活动只先争取了一个名额，就是要来做这个赠品的活动。罗卡本来是想说，哇，如果万一做这个测试的2、3个人而已，这样子如果送2、3颗以上的话，根本人人有奖。这时候虽然说厂商非常的大方要来提供罗卡这些礼物，但是呢罗卡还是跟厂商说，还是先看一下这个效果好了，毕竟呢真的不敢保证可以有很多人一起来参与。所以呢现在到母亲节之前啊，也就是这个礼拜之前啊，在罗卡的粉丝专页里面有在办一个活动，这个活动呢就是要来测试我们的 Switch 主机电池的耐久力哦。那这个活动呢希望可以跟大家做一点互动，毕竟罗卡自己也很好奇说玩什么样的游戏可以让这个 Switch 的电池有多持久，它到底可以玩到多久的时间，其实罗卡非常的好奇，但是呢真的没有办法自己一个人去测试这么多的游戏啦，毕竟呢这个厂商在玩是比电视在玩的感觉是比较累一点，罗卡是不太习惯这样子玩的，每次呢都是把它接在萤幕上面玩。这个地方希望各位网友一起来共襄盛举参加这个活动。那这个活动的赠品呢，总共会抽出一个名额赠送这个厂商所提供的 Switch 的行动电源保护壳哦。那这个行
行动电源保护壳在送的这个赠品，绝对不会是罗卡这一颗拆过、受测过的这个样品哦。所以呢，请大家放心一下，好不好？参加的人啊，当然就是要来测我们的 Switch 本身玩上什么游戏，用了些什么样的条件来玩。那这些参数的设定呢，其实都可以按照自己的意思调整哦。但是呢，必须要把它给抛在上面。所以呢，罗卡有在这个粉丝专页上面呢，有用出一个小小的范例表，只要按照那个上面格式的表格里面的东西都给填出来，就可以完成参加第一个抽奖的任务哦。那第二个任务呢也很重要，因为呢有些网友可能会没有注意到，就是需要公开分享这件事情。罗卡呢是需要把这个公开分享做截图下来，那每一格都会回复在下面。如果已经完成有这个抽奖资格的话呢，罗卡就会把它给写上去，然后把照片截图的照片也一起把它给放上。那希望大家可以踊跃来参加这样子的活动。虽然说这次的活动呢是只有送了一个行动电源保护壳哦，不过如果未来能够有更多的人参加这样子的活动呢，相信罗卡应该可以帮大家争取到更多更多的福利。虽然说有一些网友呢都会跟罗卡一起来做互动，自己会有点心虚，因为毕竟呢频道并不是非常的大哦，这个人数还是跟一些比较大咖的实况组或者是一些 YouTuber 来说还是差的非常非常的多。所以呢罗卡就先说不然先这样子好，先示范一次这样子的活动，那如果真的效果还不错的话，大家一定要相信罗卡好不好？未来还有非常多的机会，因为罗卡现在还在努力往十万订阅的目标前进，好不好？最后的最后还有一点，相信很多网友很想要问，也有网友在排队等待的，罗卡的 Switch 好友到底什么时候可以加人呢？其实最近罗卡在每次直播之前都会来做一下删除一些好友的动作，那这些好友呢如果被误删了，最近也有在玩会跟罗卡互动的，可以跟罗卡稍微讲一下，因为呢罗卡可能有时候忘记 ID 了，所以就把它可以先删掉了。那之后呢一样都是可以加回来的、哦、只要有在互动一起玩游戏的话都可以把它加回来。现在的状况就是说 Switch 的好友数量其实没有很多，那罗卡的也已经满了很久了，那所以罗卡每次呢在直播的时候就会来做一些删减跟增加的动作。好啦，那有机会呢就在直播上面再见咯。今天的影片呢差不多到这边就结束了，喜欢我的影片呢记得在下面点个喜欢并且分享，也别忘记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我是罗卡，我们下次见，拜。